妈妈真的很爱花，她穿的是花，戴的是花，飞的是花。她不仅把花穿在身上，也一定要我穿上。妈，爱花的妈妈每天睡在花里，泡在花里。墙壁上也都开满了花，哪里有妈妈，哪里就有花；哪里有花，哪里就有妈妈。他一定是朋友圈里最早发现花开的那个人，穿着花衣服的妈妈去开花，开花的妈妈笑成了一朵花。全世界都知道妈妈有多爱花，那些被他们精心挑选过的花，最后又开在了视频里、头像里、家族群里。妈妈爱花，我们爱她。这个母亲节，我们也一定要送妈妈一束花。你好，你的美团外卖到了，你的美团外卖到了，你的美团外卖到了。啊，妈妈爱花，我们爱她。上美团外卖，送妈妈一束花。